雪感言，李锦鸿逢星期一至五为你释世情，论人生。荷里活著名的喜剧演员罗宾威廉斯呢，怀疑自杀倒闭家中，当然全世界影迷都深表哀悼，连美国总统奥巴马同样都是罗宾威廉斯的影迷，令人感到慨叹而无比讽刺。这个经常在电影当中表现出有阳光能量，带给观众欢乐和盼望的喜剧演员，而他一生就以悲剧收场。其实据有关报道说，他是患有这个抑郁症，长期都吸毒酗酒，银幕上下判若两人，令我想起他的成名作品《早安越南》。在片中他饰演一位是美国的广播员，是派驻越南做军中的广播。事实上在战场上很多残酷，很多的死亡，他每朝早就向军人去广播，希望抖擞精神，但事实上这个角色表面抽离，其实是相当投入。这真是一个非常之生命的讽刺。很多时候我们透过一种抽离的角色，才是揭示真实的生命的真相。而我更加喜欢他另一套电影，就是1997年的《骄阳似我》，当中更加从他的角色当中可以看到一种生命的无奈，生命的讽刺。罗宾威廉斯是善演喜剧，他的眼神，他的语调是很自然，是流露一种喜剧的讯息。不过在这部的《骄阳似我》片中，是一反他那个喜剧的面谱。他声音其实是带点儿呢一个悲情的角色，有一个呢是失去了妻子的教授，是一位专精于心理学教授。咁喺朋友嘅邀请底下咧，佢就去辅导一位系有反社会倾向嘅数学天才啦。呢个电影就从呢个系丧妻嘅教授同一位系逆反嘅天才两个人之间嗰种嘅角色嘅互动。嗱，表面上系位数学天才需要去辅导，但事实上呢位失去妻子嘅心理学教授，同样自己是走不出丧偶之痛。两个人都好叻，两个人都是绝顶聪明，但是两个内心都有一个地方是不被外人碰到，甚至自己都不敢碰，不敢开放。一个就算了是不断去叛逆，是反逆的心态来到去相处，另一个就有点而是自我放逐。这个自我放逐角色，我睇见罗宾威廉斯系演出得淋漓尽致，其实当然到最后咧，两人嘅心都能够喺咁嘅情况之下咧，互相打开咗啦。其实从罗宾威廉斯死，我系睇到有好多人生嘅无奈。啲无奈就系可能每个人嘅心里边都有好多爱人睇唔到嘅角落，甚至自己唔敢碰嘅角落。我们有时候会将自己抽离了本来角色，或者我们不能够抽离，是过分投入生活那种的悲凉以及种种的痛苦。抽离投入或者都不是一个最好的方法，而是我们如何去面对它，克服它，是透进更多阳光。罗宾威廉斯一生是将很多能量欢乐带给不同的观众，大家各自的领受，但自己却无法去处到自己在内心世界当中那片的黑暗。究竟变黑暗有多大，有多深呢？可能只有他和上帝才知道。要讨好喜欢去辅导别人，有时候会不会我们自己都不敢去面对自己心灵那种的黑暗，有些角落我们从来不敢触碰，甚至在弟兄姊妹在教会的肢体心当中，亦都往往是带着一个面具去见人，往往是扮出一个属灵的样子，满口感谢主，哈利路亚。其实这些声音背后正是去掩饰
我哋内心嘅荒凉，内心嗰种无人可以触碰嘅黑暗呢？所以我哋越能够开放自己，让上帝介入，让弟兄姊妹介入，可能有一个积极面对嘅方法。基督徒好重视一种生命一种嘅真朴，因为我哋知道我所相信嘅上帝系一个监察人心嘅上帝。有时候我哋自己都唔敢面对嘅心灵嘅黑夜、心灵嘅黑暗，而上帝完全知道，唯有我哋向佢系可以推心置腹、坦然无惧敞开自己，让佢睇到我哋嘅软弱，让佢睇到我哋嘅不足，让佢睇到我哋中嘅无奈，先至真正可以处理问题。一个喜剧演员用悲剧去了结一生，但我可唔可以我哋用一个喜剧嘅元素去注入我哋似乎系带啲悲剧剧情嘅生命呢？多谢你收听网播时代 Times on Air。